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车的改进是喜忧参半。它右侧手把上一个 MOD 键，功能键，啥用都没有，按了个寂寞。还有就是它的充电口。优的一面是我喜欢的金色轮圈和金色减震，哪儿去了？哪儿去了？凯越321R 量产版我们拿到了啊，经过几十公里的体验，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车的改进是喜忧参半。喜是喜在之前我们发现的仪表花屏问题、走线凌乱问题、后挡泥板过硬问题，还有它的手把连板粗糙问题都得到了改进。跟之前非量产状态相比，量产版的凯越 321R 排气的声浪更整了，更好听了。配合这个车强劲的动力以及比较轻的车架，能够成功召唤出你内心的小恶魔。这是喜的一面。忧的一面是我喜欢的金色轮圈和金色减震，哪儿去了？这两天我们体验凯越 321R， 其实还发现了一些不足啊，在一些细节方面，比如说手把上的这个小喇叭经常被误触，这个逆天的手把一定要换掉。春风 SR 已经让我够头疼了，它竟然用的跟250SR 和 250NK 的手把一模一样，差评。还有就是它右侧手把上一个 MOD 键，功能键，啥用都没有，按了个寂寞。还有就是它的充电口，我用了一次，把我那个充电线的头给别坏了，当往左侧打的时候很容易别到，这个一定要改进，喜忧参半。凯越 321R 的座高呢是810毫米，听上数值挺大吧，来我们试试。我身高1.78米，你看看双脚妥妥沾地，看了吧，双脚妥妥沾地，骑行姿态上身直立啊，是这么一个状态。它前面有一个收窄啊，而且再加上这个坐垫呢，屁股这一块呢比较宽，所以整个我觉得坐垫还有骑行三角的打分90分以上。总结一下这个车量产版给我带来的感受，这个车之前我们在测非量产版的时候说它是天使与恶魔的结合体，但是当我们试完量产车以后，我发现这个车的恶魔占到了上风。这个车最大的问题显现了出来，就是它太容易超速了。这款车你平和着去骑，像天使一样去骑，那是不可能的，是因为这个车的发动机的反馈给你来的太直接了，给你来的太愉快了，以至于让你经常的去超速，经常的去把把大油门，甚至你不去捏这个还不算太沉的离合，不用离合也去换挡，就是一种非常激进的驾驶方式。这款车在非常激进的驾驶方式的时候，会不断的唤出你内心的恶魔，从而去超速，这是它最大的问题。这个车还有一个很大的优点，就是它的单摇臂还有这种轻量化的车架给你营造的这种非常轻巧的驾驭体验，在这一套不是名牌但是调教非常好的御安减震的加持之下，这个车给你带来的操控感受非常棒。前后轮的轮重比50比50，你在骑的时候心里很清楚前轮和后轮是怎么转动的，它的位置在哪，非常棒。如果说缺点也是有的啊，就是这个车太容易抬头了，我在二档的时候还抬头呢。还是把车骑起来，上路去聊吧。走。现在来到了封闭路段，启动。对。我们感受一下它的震感呗。如果在空档的时候呢，把油门轰到4000转的时候，哎，这个震动会从我的油箱这块传导出来。我现在停着车啊，所以我手可以拍油箱。在转速到6000转的时候，震动会从小底下出来。对，然后我再往高了抬，到10000转的时候，哈哈哈，到处都震了。啊，这个车转速攀升还是很快的，到12000转才会断油啊，好玩好玩。桥洞里边听一听，
好听。啊，这个车低扭来的比我那辆测试车要猛的感觉。那跑起来以后呢，这个车震动就会化解很多了啊。在空档空松油门的时候，这个震动会比较明显，尤其是裆部这一块。但是呢，当我真正骑起来的时候，这个震动就不会太明显了。刹车，哎，刹车，我感觉后刹怎么之前要跑了，前刹依然是给的最主要的制动力往前刹的。但是新车这一块呢，我觉得还是要磨合一下啊。好，前面来讲，因为你前面比较空旷，特别像是KTM 那种特别忠于驾驭感觉的那些车，但是呢又不是那么过，它也是一把刀啊，但是不是特别的犀利，甚至能伤到自己的那种刀，还是可以让一般的车友驾驭起来有一个很犀利的小钢炮。那具体参数我没有记住了，没做功课，抱歉。那到时候我们看一下屏幕下方就好了。真的好快呀、啊，这个车！这车我觉得真应该配一个八速离合。过坑坎的时候呢，减震给我的体验是比较直接的啊。这个减震的调教是不是偏运动？啊，路感反馈很好，然后支撑力很足，举将劲准，偏运动的一个调教。哦，我又摁喇叭了 ，sorry， 其实我是想打转向灯，哈哈，又摁错了，抱歉抱歉抱歉，我不是故意的。啊，离合器的结合点有点早，看看这块能不能调。哇，那在过一些大颠簸路段的时候，确实啊，这个舒适度啊会打折扣，但是这是一个。有乐趣的车是那么太舒，要太舒你就去挑精益或者挑踏板就完了。控制方面啊，这个车在目前国产的300级别里面是操控最好的，没有之一。在驾驭乐趣这一块也是可以得到一个非常高的分，除了没有发动离合啊，基本上目前这个车没有太多的瑕疵。 ABS 是可以关的，一会儿我们去关上试试。冷静下来思考一下啊，其实这车对于新手来讲有一点点小的介意，就是它在起步的时候会有一点点喘，会哼哼哼哼哼，哎，就喘那么一两下，主要是在低转速区间。但如果你起步的时候把这个转速拉升起来了，就不会有这个坑坑坑坑这个事儿，所以这一点有可能新手会介意啊。解决办法也很简单，把转速拉起来，呵呵，这车就好玩。今天以视频为证啊，我强烈建议凯越出一个 321R 的 S 版或者叫运动版车型，在这个车型上，我建议他们把金圈啊恢复回来，对，之前那个金圈多漂亮，然后还有金减震，最好是全段可调的，哪怕你价格贵一点，强制进气。啊，要恢复上，让它有更好的动力性能。同时呢，我觉得 S 版上要配备防抬头的这个功能，呵呵，电子油门如果能加上更香了，有多重的这种骑行模式。当然要把这个滑动离合也加上。目前凯越 321R 量产版的售价呢是23980，以目前这个售价来看，同排量区间、同价位区间能够跟这个车竞争的。还没出生的，哈哈，那您是否期待凯越 321R 的 S 版呢？那我们评论区见。